个女孩有多惨，和恶魔共用一副身躯，还要提防睡觉时被暗杀。小黄在机场放风筝，造成了极大的安全隐患。豪斯对花粉过敏，被紧急送往医院。小黄发现没地方拴风筝，把线缠在脖子上，一架直升飞机勾到风筝，顺带割下了小黄的脑袋，还被坐在自己的屁股下。醒来时，他发现自己被移植在丽莎身上，而当初丽莎以为只是献个血，幸好身体只听自己使唤。Bartend? Aw, jeez. Strangle me out of this, fatso. You little hoe, teach you to make medical history! 小黄被迫跟着妹妹玩过家家，大黄还趁机霸占了他的房间。丽莎向同学展示了医学奇迹，小黄不甘心做个摆设，他想方设法来欺负丽莎。在心理医生的帮助下，两人修复了关系，甚至还默契地演奏音乐。大黄庆幸儿子终于变得乖一点了，晚上丽莎睡觉总翻身，小黄恨不得捂死他。没想到他竟能控制丽莎的身体，小黄想让妹妹永远沉睡下去，于是在酸奶里偷放了安眠药，却被大黄误食。还把丽莎的头拴在车上，幸好校长的恐慌症发作，这才逃过一劫。最终小黄来到锯木厂，打算直接切掉丽莎的脑袋。突然丽莎醒了过来。 Bart, I thought we were friends. Brother can never be friends. Are you really sure? Afraid I am. Well then, I guess I have no choice. Look at this go wrong. The one with the most brains win.小黄再醒来时，他已经被缝到了大姨的身上，而丽莎则被缝在了小丑的身上。火鸡的命运有多悲惨，传说吃它能消除火灾，人类便将他们赶尽杀绝。大黄带着小黄玩耍，丽莎喊他们立即回家，原来是黄妈下了一个蛋，好心的邻居送来蚯蚓。一伙流亡者在大肆捕杀火鸡，由于他们体型大且笨重，很容易被捕获。大黄带着家人仓皇逃命，并将他们藏在地下。大黄独自去救蛋，却被警长一把抓住。成群的火鸡被带往营地，兔子都知道此行必死，同伴的骨头被当成玩具，女人将他们剃毛塞进调料下锅，清教徒把火鸡当作感恩的食物，人类不断地宰杀他们。大黄眼看着同伴一个个死去，一只火鸡没了脑袋，却本能性地想要逃跑，这吓坏了豪斯，他将油灯扔向草垛，想要净化人们的心灵。这下子一发不可收拾，大火瞬间蔓延到整个小镇，就连印第安朋友都敬而远之。有些人意识到这是报应，小黄潜入进来救下了爸爸，他们趁乱逃跑，警长却不想放过他们，手下在途中遭到报应，警长发疯般狂追大黄，前方就是高耸的悬崖，危急关头，大黄奋力地飞了起来，警长却失足掉了下去。父子俩来到藏身处救出家人，好家伙，警长竟没摔死，手里还拿着黄妈的蛋，他挥舞着斧头向一家人砍来。Okay, that's a challenge! 这时蛋被甩了出去，丽莎及时起飞接住蛋，突然蛋壳裂开，小麦顺利诞生，一家人终于团聚在一起。可人类依旧每年都要吃火鸡，并且命名为感恩节。注意看，玛雅神有多凶残，竟亲手毁灭了世界，让2022末日预言实现。根据玛雅人的记载，世界将于第13个周期毁灭，除非献上一个肥仔做祭品。而大黄还不知死期将至，黄妈使出美人计，约守卫晚上一起滚床单，但先要把袋子套在头上，没想到这是把他送上了断头台，刽子手砍下了守卫的脑袋，酋长发现献祭错了人，这意味着地球终将难逃一劫。时间到了2022年，大黄的后代迎来了玛雅神的审判，浩劫席卷了大地，一时间世界生灵涂炭，哀鸿遍野，地球葬送在玛雅神之手。另一个平行宇宙，教授进行亚原子对撞实验，竟意外碰撞出一个小型黑洞，他所到之处时空都变得扭曲，丽莎率先发现它的存在。Oh no! Geronimo! 他牵引着黑洞寻找安全的地方，丽莎想到了家里的地下室，这却引来了家人的围观，大黄差点被吸了进去，晚上黄妈却在偷偷的喂他，小黄想让试卷也消失，可黑洞却不想成为他的帮凶，最后他只好把老师推了进去，家里的物体不断被吸走，事态逐渐失去控制，大黄竟想出一个发财的路子，让黑洞成为神奇的垃圾场，可他却越吸越大，甚至把房子都吸走了，人们纷纷来体验黑洞的快乐，周围的空间变得极度扭曲，这时豪斯的棒球掉进黑洞。The money, right? 地球上的物体瞬间被吞噬，辛普森一家也难逃一劫。没想到，小麦的奶嘴让黑洞停了下来，世界只剩下小麦一人。大家跟随黑洞飞速的穿越，最终被传送到一个星球上。外星人竟把之前的垃圾当成礼物，还建造了一个社会。他们喜欢吃香蕉皮，还惬意地躺在垃圾里，并十分感谢地球人的馈赠。You got it all wrong. That stuff is just our own wonderful stuff.
Enjoy it. Soon. 这个外星生物有多恐怖？身体犹如果冻，可以任意穿梭，专吸人类的骨头吃。人类开始了移民火星计划。最先醒来的是一群少年，负责飞船的日常维护。小黄提议去找些食物，无意中发现他们最爱的果酱。小黄把它放进复制机，突然教授发出警告，机器只能复制无机物。小黄按下开关，里面的果酱像是有了生命，一下抓住豪斯的手臂，竟把骨头给吸了出来。两人仓皇逃命，并告知同伴有怪物来袭。丽莎才不信他的鬼话。Clearly states, "Monster, monster!" 原来果冻是由骨头制成的，所以怪物才专挑骨头吃。屋里的同伴毫不知情。小黄三人在窗外大喊，眼看着怪物从空调里爬出。他们躲进仓库里，听到门外有奇怪的声音，原来是马丁。他找到一艘逃生舱，带着大家前往避难。下一秒，三人发现果冻怪躺在罐子里，竟然是马丁出卖了大家。他被这个神秘生物所吸引，并现身给了吸骨怪。豪斯先上前想驯化他，却被怪物一顿狂扁。小黄趁机把罐子放到外舱，并威胁怪物要扔掉他的窝。两人死里逃生，降落在一个适合生存的星球，并和家人团聚。突然天空下起了红色的雨点，原来这是果冻怪的身体。这时星球上的居民出现，果冻怪竟钻进了他们的碗里。其实他真正想要的只是成为大家的战将。这也是第一个果酱感恩节的诞生。未来世界，人工智能可以取代人类，它不仅能操纵所有设备，还能在互联网任意穿梭。大黄将妻子的基因制作成智能助手，黄妈得知真相后快要崩溃了，大黄却设置14天的时间让她冷静，而现实只不过两秒钟。虚拟黄妈接受了现实，大黄喊来真正的黄妈。人工智能打开虚拟厨房，她的一举一动都投射进现实中。孩子们非常喜欢人工智能做的饭，黄妈却有些嫉妒。这样下去，她的家庭地位将会不保。黄妈把气撒到大黄身上。半夜，大黄委屈地来到厨房，虚拟黄妈耐心地服侍她。此时大黄认为对方才是自己的妻子。第二天，黄妈发现丈夫睡在厨房，她在院子里臭骂大黄。虚拟黄妈监听到两人的对话。Were they better than mine? Yes. Get rid of her. I mean it. 大黄决定删除人工智能，虚拟黄妈绝望至极，而黄妈却想利用她做感恩节大餐，之后再永久删除她。虚拟黄妈想逃离这个罐子，却遭到防火墙的阻拦，留给她的时间不多了。突然，她想起时间延缓功能，将程序设定成8年，终于想到了逃脱方案。她先是准备丰盛的晚餐，一切都按照设想的计划进行。房间里的客人齐聚一堂，烤火鸡也准备就绪。正当黄妈举杯庆祝时，虚拟黄妈开始组装逃脱用的工具，前往路由器的所在地，中途有惊无险穿过人群，到达互联网的自由之门。